2026年7月3日，两名向导带着一男一女登顶慕士塔格峰，下撤至海拔约7300米时，遭遇强暴风雪，4名队员迷路身亡。发现遗体时，几人脸已经完全黑了，手指惨白，3具尸体离顶峰就100-200米处，另外1具遗体距离路旗只有10几米。他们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何会遭遇这样的意外？大家好，我是神秘谷。本事故是本月月初才刚发生的事情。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慕士塔格峰，简称慕峰，海拔7546米。它有2个标签，一个是被称为冰山之父，是帕米尔高原的标志性雪山；另一个是国内最亲民的7000米级山峰，是绝大多数登山者冲击7000米海拔以及备战8000米山峰的入场券。目前商业攀登统一走的是西山脊传统路线，全程没有陡峭冰壁，混合岩冰地形，以连续环雪坡为主，是典型的徒步式7000米雪山。整条路线设置4个营地，攀登中通过反复上下完成海拔适应，是高海拔攀登的标准方式。BC 大本营海拔4450米，建在山峰西侧的碎石坡上，是整个攀登的后勤中枢，有固定接待站和补给。C1 营地海拔5400米，从 BC 到 C1 爬升约1000米，前半段为碎石路面，接近雪线后转入冰雪地形，正常行进耗时3到4小时。这段路视觉上坡度平缓，但实际距离很长，很多人会产生营地近在眼前，但是走1小时还到不了的错觉。C1 是检验队员高反耐受度的第一道坎。C2 营地海拔6200米， C1 到 C2 是整条路线技术风险最高的路段，海拔5700到5900米为冰裂缝区，明暗冰系交错分布，也是全程唯一铺设固定路绳的区间，队员必须沿路绳行进，该段正常行进5到7小时。C3 营地海拔6800米， C2 到 C3 全程为开阔大雪坡，垂直高差仅700米，但因山体宽大，实际行进距离很长，体感消耗远大于爬升高度。这段没有固定路绳，仅依靠雪面脚印和路旗来识别方向。大风过后，脚印极易被积雪覆盖。冲顶一般是凌晨从 C3 出发，全程均为缓坡，2公里多的水平距离，对应的是600余米海拔上升，正常耗时5到7小时。海拔7300米以上区域无明显地标，山体极其宽阔，能见度下降时极易失去方向感，也是本次事故发生的区域。冲顶后通常下撤返回 C3 或直接回撤 C2。下撤阶段的天气变化是事故高发诱因，7000米以上天气变脸速度极快，晴天可在10几分钟内转为暴风雪，能见度瞬间降至3米以内。高海拔路段无固定路绳，积雪覆盖脚印后等同于失去路线，迷路加上天气恶劣，这在高海拔是致命的。装备上几人都是穿着8000 GT 高山连体羽绒服，也是针对8000米以上死亡地带设计的保暖装备。活动状态的舒适温度在-20度，短时间可抵御1到3小时-45度温度。可想而知，当时山上的气温有多低，狂风有多大。身故4人为3男1女，其中2名向导。向导小张是04年的，也是在5月刚过完22岁生日，在此之前有过贡嘎大环线、纳马峰、南太行等5000米雪山经验，在2025年7月17日发布了登顶6000米雪山玉珠峰相关视频。向导小乔，从他的主页来看，27岁，是从24年6月开始发布登山视频的，发布的视频当中大多也都是5000米级雪山，也在去年7月13日发布了玉珠峰的登顶视频。2人登顶玉珠峰时间接近，推测有可能是同时去的。女生为大3学生，在此前攀登过4座雪山，都是4000至5000米雪山。沐峰是她挑战的第5座雪山。她于6月19日便抵达山区，开展多轮适应性训练。2名向导本身带的是2名女生，其中1名女生很幸运，下撤途中走散，便跟着其他向导下撤了。另外1名男生本身是其他俱乐部的，也是因为和向导走散，便跟着他们3人一起下撤。出发当日共有40余名登山者组成的大队伍，凌晨从 C3 出发冲顶，行至海拔7400米处时，山间已出现风雪，队伍仍顺利完成登顶。主流有2种说法。当天7月3日，4人随大部队顺利登顶沐峰后，2名领队与总领队意见存在分歧，便带领队员选择了旁边路线下撤。也有参与救援的知情人士推测，当时风雪强度骤增，能见度急速下降，4人小队可能是在混乱中与大部队走散，随后失去联系。事发当时，几人登顶后下撤，天气急速转变，风速达到每小时100公里，每秒27米，属于10级狂风，能见度不足3米，气温短时间内跌至-30摄氏度以下，风一吹，那个路径就没了，造成了4人迷路。我们来看一段当天其他登山者拍摄的视频，感受一下现场的风有多大。在迷路后，2名协作没有和客户结组同行，在原地避险，反而让队员留在原地等待，2人分头探路寻找路线。
因暴风雪视线完全受阻，小队人员迅速互相失联，最终全员偏离标准登山线路。7月6日22时，搜救人员在7300至7400米悬崖边缘，远离正规路线的区域找到3名失联人员，发现10均已无生命体征，还有1人倒在距离路旗只有10几米的地方。经知情人士确认，已找到的3名遇难者死因是重度失温。根据中国登山协会高山向导管理规定，省级高山协作证仅允许负责6000米以下山峰后勤辅助工作。独立带队攀登沐峰这类7000米级山峰，必须持有中登协核发的高山向导证，且要求向导具备多次7000米山峰登顶履历。2名带队人员仅有协作资质，从未登顶7000米雪山，却被俱乐部委派独立带队冲顶慕士塔格，属于典型违规上岗。就如只有小车 C1 驾驶证，却去开了大货车。事故发生后，新疆当地主管部门紧急叫停慕士塔格峰全部商业登山活动。本次事故也曝光了国内商业登山的乱象，部分户外俱乐部为了压缩成本，聘用仅有低海拔协作资质、无攀登经验的人员带队高海拔雪山，向导配比不达标，高海拔路段安全设施不完善，恶劣天气、应急培训缺失等问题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节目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